大家好，我是四姐。今天已经是4月1号了，我们也在做出出道前的准备。今天就来到五指山的新农贸市场，看看这里的水果什么价格，然后顺便呢给朋友带点。这个叶宝是5块一个。这个市场有2家卖水果的，可以批发，可以零售，可以包寄到家，所以生意很好。我今天也来看一看。这些是树上熟的芒果，是6块钱一斤。树上熟的贵妃芒啊，口感很好，可惜在车上不好带。这些大部分都是去邮寄的，可能自己邮寄便宜吧，等一会儿去看一下。黄金百香果是8块钱一斤。绿橙是10块钱3斤。海南的水果真是好吃，可惜路途遥远，不好带。这些树上熟的贵妃芒是10斤108块包邮，每斤的运费都花4块多了。这边的澳芒都是10斤108块包邮，如果单买的话，也就是6块钱一斤，运费太贵了。如果在家的超市买，应该也没那么贵吧。这青芒也是6块，但是包邮是10块08毛。现在很多的候鸟老人呢也准备回去了，在这儿天天都有打包的邮寄，也就自己买，然后自己邮寄，可能花下来比较便宜一点。这边形成了一个产业，顺丰快递呀、韵达呀，都是在收水果。这些候鸟老人呢，也都自己买水果，自己包装。我听这个大姐说，这样可能一斤呢要便宜1块多呢。转了一圈，我感觉水果还可以，但是加上运费邮寄的话，还没在家里超市便宜呢。